嫂子啊，不是啊，我能把他把咋做的了？咱这天不是没月饼去嘛？啊，他妈回家吃饭之后，那哥和那个他爸背着2句啊。妈有什么啊？我什么活也是白得为了，也为了他有发小。你不发？不发，不发那个，咱不正好监控吗？我去查监控去。你这个小妮个，你查什么监控哎？我去望望去。你查都没的。嫂子啊，这因为什么呀？我就看咱把费2个辈子费的晚，就只是外的，还有俺哥在家里之外了。你哥就是在这儿说他2句，他就不让，他就生气，他就那个就被他俩这个瓷板砸碎了。瓷板咋些了？砸碎了，反正就换个这个就行。你把什么脾气啊？咱家2户。再多也不能那个费噻，等他年龄了，你不什么事啊？他是天天接到呗，我陪你去喝的了。你说天黑这我说的，给咱妈和爸去安空调去。行吧，安个空调吧，咱们天热那个干火旺啊。不是干火旺是，那是他腿些的事。安个吧妈，要不然肺不安稳。你白天咱这能晚上睡觉。不要干，别干了，累就是花不多钱。今天都不有什么事都不能给你发，给你发了这。俺那个俺嫂子说的，都说不让俺涨钱说的，该小费是个人的，俺的小费是个人的，俺给你涨1人1半的。也不让你涨，你要是一样的娘，爸是一样的爸，别人说咱爸对你不太好吧？2天就高了。老妈妈，我刚才睡的觉，我咋听着是别的上2个小孩上街了，小费咱2人的，给咱安空调的，安空调倒给你好涨火。那就你胡动八扯给我涨火，你不热？我热，我不咋不的，那个不热的吧，带那个被子也比脖子也大些了。人家就胡说八道的，那是因为我热费的被子。妹妹，你就给俺那一块吧，行吧？行。啊，等到那个下午你给俺上去，今天天太热了。好嘞，哈，行，你忙哈。妈走了哈。那到下去。好。说的呢，对。那怎么样？好吃。没有喝辣的。这人面最可好了。妈，哎，你回来了？是的，妈回来了。那个人家说的安空调下午来给安。一会说的不就来吗？哎，一会儿来。行，那个安好了，我涨钱，不要你涨钱不用你涨钱，能样就行。行，天瞧热，我也没炒菜，我挑了2片，你2和2一块吃饭。行。妹妹，你刚说那个俺妈不让安空调呢，你要往上热的这2天。咱这一个那个风扇，再一个风扇，这个风扇。今天早晨起来，妈就说了，俺3个风扇都往太热了。嫂子，哎，那个安空调人来了，往里头来了，哎。妹妹们，天是太热了，得注意防暑哈。就是这活咱永远干不完，钱咱永远挣不完，得这2天得歇歇，真是不能干。什么都不要干，还有就是你在外边干活的，那个给老的打个电话，说别让去干活了，就在家凉快的就行，回去咱再干。是的，太热了。是的，有什么活，虽然嫂子说的钱没有挣完的，活也没有干完的，什么时候干都行啊。你们注意防暑啊。爸，这回凉快了，咱不用3个风扇了吧？娘，来了一个，再来2个风扇。你二我不喜欢，都不喜欢的。牛牛，这得多花多少钱？这个电费这1个月的不说钱。你不喜欢，你给我补一补呀，你别跟着我吧。行了，爸，我给你发
这3个风扇我一发，这都更费电，还不如这个空调省电。这是小孩叫你想付的，你还不喜欢。这样的风扇能够省多少电？那是吧？也得是电。行了，这样往下你就能睡个安稳觉了，不等热了吗？这老头，我跟你说，好歹不热，你给这个我不跟你说话。我跟你说，要热了这个风扇哈，都扇的都是热风。你看这个凉点的，行，我过来2块吧，俺铺去了哈。叫他这铺来。我妈你来了。干嘛呢嘛？这个空调钱俺不用你涨，那个俺也有钱，你挣了钱我不得给小孩交学费，还得弄什么的吧？你的学心俺领了哈。你说你妈，我这个空调钱又不贵，我给你涨上就你涨上来。你把这小孩你别整了。妈，俺不要，俺得去忙去了哈。你把这小孩你拿着就是的，你把你。